一口气看完真飞鸟的5场经典战斗。第5场黎明之矛作战出自动画第12集。由于密涅瓦号遭遇地球联合军的攻击，真驾驶着脉冲高达对上了联军新型 MA 扎姆扎扎，交战中一度处于下风，并且被其热熔爪抓住了脉冲的右腿，再加上能源耗尽 ，VPS 已经无法提供护甲的保护，结果右腿被毁。也是在这紧急时刻，隐藏在真飞鸟体内的 SEED 能力爆发，搭配发送的刀和镭射光线给机体充电，觉醒后的真飞鸟轻松击毁扎姆扎扎，并且再换装成舰装装备和腿部部件，击破联合军舰队，拯救了密涅瓦号。第4场克里特岛海战出自动画第28集。由于地球联合军和奥布军一同伏击了密涅瓦号，这场战斗真驾驶炮击型脉冲出战，在爆种对上自由高达时也不落下风，让基拉也大吃一惊。后又对上深渊高达，在推进器被毁的情况下，脉冲高达掷出光束长枪，直接击中驾驶室，深渊高达沉入海底爆炸损毁。后又换成舰装装备，击沉了奥布军的3艘护卫舰及其母舰，一举扭转了战局，并且在这场战役中曾帮助过真的奥布舰长虎高一佐，也在这场战斗中战死。第3场天堂基地战役出自动画第38集。为了清除蓝宇宙的盟主罗德吉普利尔而发动的战斗，这也是命运高达为数不多的高光战斗，对上了斯汀奥克雷驾驶的毁灭高达。也是在这场战斗中，命运高达展现出了所有的实力，轻松拿捏了毁灭高达，也不辜负官方给出的最强高达的称号。第2场天使坠落追击战出自动画第34集。为了清除一直搅局的大天使号和自由高达，扎夫特这边才策划了这次战斗，也是脉冲高达唯一高光的战斗。由于事先分析了基拉的战斗方式，再加上脉冲高达灵活切换装备，使得本机在结合飞鸟的爆种后，其性能发挥到了顶点。虽说两人战斗的有来有回，但是真飞鸟最后使用对剑刀刺穿了自由高达，虽然脉冲高达受损严重，但是自由高达也被击毁了。第1场奥布保卫战和弥赛亚攻防战，这2次战斗都是对上了无限正义高达。第1次是出自动画第42集，对上了无限正义高达，这也是命运高达第1次与其交手。加上这时的阿斯兰还身负重伤，也并没有展现过多的能力，也是十分轻松的击退了命运高达。而第2次是出自动画第49集，在最后的攻防战中，对上了全胜姿态的无限正义高达。真飞鸟由于在战斗中再一次的迷失自我，无法做出选择而爆中，与其进行了近距离作战，最后被其击毁。